大家好，我是 Coco，现在是台北时间呢2026年6月10日的下午4点36分，比特币陷入到了61500附近震荡。那么晚间 CPI 数据来袭的情况下，会给币圈带来怎样的冲击呢？需要注意的风险在哪里？以太币后续还会跌破1530的关键位吗？请跟随 Coco 的镜头一起来分析。那么在今天的影片呢，Coco 会尽量跟大家说一下重点，早前也跟大家说到过。确实嗓子很不舒服，喉咙发炎了。那我就尽量的跟大家说了重点之后，我们结束今天晚间的影片。但是呢，Coco 的后台会一直在线的。你无论是想要跟 Coco 去聊行情啊、分析，或者是有任何不懂的，都可以私讯 Coco，我看到我就会给大家去回复。在这里提前跟大家说一下，今天晚间8点半是准备公布美国5月份的 CPI 数据的，这才会是可能今天晚间真正影响到币圈情绪的终极变呢，你要小心。那么在这里呢，Coco 再跟大家说一下，也就是我们的比特币现货 ETF， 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最近的流出量是非常非常的大的。那么机构资金通过 ETF 持续撤离呢，在我们5月中旬到现在就已经净流出了44亿美元了，这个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一个点。Coco 也一直跟他反复的说到过，在这里这个图表上方你就能够看得出来，这样的一个流出量是非常吓人的。然后呢，在这个资金费率是怎样子？资金费率现在是来到了负数，那么但凡它要呈现负数，就表明着它可能会迎来一波拉涨的机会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追空的人太多太多了，我们要小心。好，我们回归正题来说，比特币我们到底该如何去布局呢？今天晚间，同样的我会观察到下方6万至59500美元这样的一个区间，插针的动作形成了之后，我们去入场布局一笔多单的交易时刻。大方向上，我仍然会不变的继续看它的空头，也就是我们的58000咯。只要它把我们的前方这样的一个低点给跌破，那么58000绝对要去到。但是来到58000是怎样子呢？是给到我们抄底的信号，是给到我们抄底的时刻。那小区间来说，怎样子去观察？依旧是以62500作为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，那么越是反弹回到了62000至62500附近受阻呢，就是给到我们做空时刻。看至哪里？看至我们这样的一个震荡区间，也是下方的59500美元附近。那你说，哎呀，Coco，你说现在不能够去追空，资金费率出现负数了，那我还要不要去追？那如果说是你已经有空头仓位的宝宝们呢，可以小仓位继续持有。那么还没有去入场布局的朋友们呢，耐心等待，先不要马上的去追空。为什么？因为资金费率呈现负数，很有可能它会在这一个区间去走震荡的模式，但是风险是比较大的。所以在这里Coco要提醒大家的就是，还没有去追的宝宝们呢，在今天晚间数据发布完之后，尘埃落定之后，我们再去入场布局也是来得及的，不必要在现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就马上去追。当然，已经持有空单的宝宝们呢，请继续持有，因为我本身就是看空不变，看空至哪里59500附近才会看它的拉涨时刻，现在并不会这样子去看，除非它真的能够涨回到62500之上了之后，我会转换一下我的思路咯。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以太币，以太币有什么好讲？其实没有太多的能够和大家去讲的，因为从我们的周线级别图上，你就可以明确的看到，以太币我们从4950美元跌到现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呢，是非常非常的可怕的啦。那如果它真的要跌1530没守住，就是1380，那1380没守住要去哪里？就这样子的一个位置。当然我现在并不会把话直接说的那么满，因为它始终还没有跌破我们的1530的关键位，等待跌破了之后，我们再去看这更低的低点来不来得及呢？那当然完全是来得及的。所以现在想要去追以太币空头的宝宝们，能不能去追？当然可以。我在昨天呢也是有跟大家说到过，1640被跌破，1650被跌破，大胆的去追空。今天也同样的在这样的一个位置保持空头的思路，看至1530的关键位就可以了。
那如果并没有呢？什么时候它会把我们这样的一个空头策略失效掉，突破回到了我们前方这样的一个高点附近，就空头策略先不管咯。然后来到下方1530，如果能够再次受支撑的信号出现呢，也是给到我们可以把握住多单的交易时刻的。但现在目前看空不变。好了，那么对于今天晚间比特币和以太币的行情分析呢，Coco 也就分享到这里。确实呢，因为嗓子有点不太舒服，Coco 说出来也比较难受，那么我就跟大家说了重点之后去把握就好了。今天晚间8点半的时候呢，请一定要关注好 CPI 数据。那么 CPI 数据并不是说一定会影响到整个市场怎么样子，但是它短暂的绝对会有波动的，无论是刺激它利好还是利空，无论它是上涨还是下跌，都会在那一个时间段内去进行波动。那么我们既然没有想过去入场布局，或者是你怕，你就不要尽量避开那一个时间段，然后再去操作咯。时间是交易的本质，想要获得更实时的交易思路呢，一定要点击 Coco 的直接链接进入到免费的公开频道当中。喜欢 Coco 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呢。那么我们明天早上再见，拜拜。